迎收看《梦想街五十七号》，我是李冠仪。最近冠仪有一个朋友说，她老公想要买一台日系的房车，而且是唯一的选择，就问问冠仪说，有没有认识的经销商可以推荐给他？那当时呢，我的疑问就是觉得说啊，现在还有人在买房车吗？不是大部分都在买休旅车吗？我相信观众朋友跟冠仪当时只要听到这个的话，应该是有同样的想法哦。而且我们观察到现在啊，在汽车市场上面，你会发现房车的选择其实是越来越少了，甚至于有些房车已经停产了。那各车厂真的为了要适应这样子的潮流，也不得不做出一些妥协。而如今呢，房车应该要怎么样求生存，才不至于被这个休旅车还给淹没呢？我们首先来看看整个大趋势，在全球房车还有休旅车的此消彼长啊，其实近十几年来真的是差异非常之大哦，对不对？没错，其实在欧洲啊，他们有一个调研机构呢来统计的近二十年来啊，整个欧洲市场上面消费者对于车辆车型的一个这个选择啊，那其实是非常有趣啊，因为二十年前呢，大概大家买的都是这个sedan 的房车为大宗哦。那现在呢，大家都买什么？都买这个 SUV 啊。其实从这个统计数据，我们可以看到哈、哦，你看到没有？它还分得很细哦，分为英国、意大利、法国、西班牙各个不同的欧洲市场啊，它的这个消费族群呢，对于 sedan 以及 SUV 的这个依赖的这个程度啊，你可以看到，在意大利啊，在1993年的时候啊，还有13%的这个挂牌数据是挂的是这个 sedan 的车型啊。到了2023年，也就是去年呢、啊，不过20年的时间呢、啊、，sedan 从市占13%已经落到只剩下一个百分点了、啊。这是一个相当恐怖的事情。那你说这个 sedan 呢，从1993年的13%落到了2023的1%之后，那到底这些人买了什么车呢？其实相当的有趣哦。我们一样再以意大利的数据来看看呢、啊。关于你看到没有 ，SUV 啊，在1993年的时候啊，意大利只有1% 的人呢、啊、买 SUV 的车型，那来到了2023年呢、啊，总共啊有55% 的挂牌数量都是 SUV 的车型呢，你会觉得相当的惊人，有一半以上啊。那当然，市场上面 SUV 的种类相对来说大的、中的、小的、跨界的、跨来跨去的很多种车型可以供选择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到没有？哎，当时 sedan 有13%的市占率。现在 SUV 占比高达55%，所以 SUV 不仅仅是稀释的 sedan 车型的一个挂牌数量，其实把其他不管是 MPV 啦，不管是其他的这种车种的这个需求度，先辈车全部啊都被啊这个 SUV 给拿走了哦。那当然，我们以 sedan 拿出来看呢，是说当时 sedan 还是所谓的二十年前还是一个叫做市场的消费主流啊。那当然同样的，你看在英国啦、法国啦、西班牙都可以看到 sedan 的这个需求度是大幅的这个下跌，从你看以西班牙来说是24%的比例，也就是说有1/4的车口数是 sedan， 现在呢甚至来到了这个 SUV， 来到了60%的消费者选择的车辆都是这个 SUV 啊。那当然在这个是属于这二十年来的这个调研机构他去做的一个新各是欧洲是各国的一个新车注册的比例的变化。当然其实还有另外一份统计资料也是相当的有趣哦、啊、就是说消费者啊对于买这个轿车啊到底有没有忠诚度啊，就是说我只买轿车，就好像关于你这个朋友，我就是要买轿车。那事实上呢，你可以发觉啊，他这里啊，这个图上面来看呢、啊，以往啊，2018年的时候啊，有大概50%啊，上下的这个消费者啊，站在这个买这个轿车。那当这个46.8%是接近50%啊。那主要呢，你可以看到三个不同的颜色，观众朋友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最上面的这条绿色的部分呢是豪华品牌的部分哈，那紫色的部分则是这个普遍大众品牌的部分，那橘色的部分是其实算是一个平均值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体啊，从这个46.88%，我们就看豪华品牌啊，一路落到了现在2022年中的部分，它落到了只有36%的消费者会说我要买 sedan。其他的人都已经改买什么 SUV 了，而在2022年的时候，你会发觉啊，这个虽然一般品牌跟豪华品牌的消费族群都开始
对于 sedan 的需求度大幅降低的状况。但是啊，到在2022年的时候，你会发觉、啊、这个出现了一个交叉点。嗯，也就是说，豪华品牌的这个消费者呢，几乎完全不考虑 sedan 了。一般的大众品牌来说，这个购入 sedan 的需求可能还有一些，毕竟 sedan 还有一些些这个比较好的优惠啦，或是使用的一些性能啊。那大家对于财富的支配上面呢，对于在车辆的投资上面，我不想要花那么多钱，我选择普遍的品牌的 sedan 来讲，可能在车辆的负担上面会少一些些。可是，在豪华品牌上购买的人，大部分口袋可能比较饱足一点点、啊，他可以选择的更加的多元化的时候呢，他就选择 SUV 去了。但事实上，豪华品牌呢，整个 sedan 的这个轿车市场的份额已经大幅的降低，尤其从车种数量，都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推出的车种已经都来得变少，大家都往休旅车这个部分来推出新车型。是，从全球的大趋势来看呢、啊，你会发现各个国家啊，在这个对于房车啦、sedan 这种车型的需求度已经下降非常多，而且大幅的在萎缩哦。那我们就来看看，在台湾的部分呢，台湾人对于 sedan 啊这种房车的需求啊，是不是也跟着国际的局势在走呢？坤仁哥，没错。那刚刚艾拉讲了那个欧洲的一个趋势，我们来讲看一下国内哦。你看，我们从荧幕上可以看到，你看这个2013跟2023这十年之间的一个变化哈、哦。你看，从2013呢，你看它，我们可以数得出来，休旅车就是 RAV4 跟 CRV， 就这两部车。那你从2023年，我们来看一下、哦，数得出来的房车反而是比较刚好对比相反，是啊，只有 Artist 跟 Focus， 还有一个是 Yaris。你看，刚好完全颠倒过来哈、哦。然后你看这两个十年哦，你看2013年跟2023年，整个 Top Ten 里面卖出去的销售数大概差不多，大概15万多台。其实相差不多的，那也就是说，房车跟休旅车成了一个完完全全相反的一个对比，好，所以这个是在这十年间可以看出来很明显的一个趋势。那休旅车跟房车的一个黄金交叉在什么时候？在2017年，2017年呢，休旅车的占比呢首次超越房车，从，房车原本34.1%。然后到2017年的时候，休旅车房车变成27%，休旅车变成31%，所以2017是房车跟休旅车一个交叉期。那你看哦，每5年哦，房车的市占比都会掉7%。我们看从2012年呢到2017年，房车从34%到27%，然后再从2017年到现在的2023年又掉了14%。哦，掉好多哦。对，所以它是17到23掉等比去掉的。对对对，好。所以你看哦，所以其实房车不仅是这，我觉得当然这是全世界的一个趋势啦。所以房车一直在式微，而且式微的非常非常的快。那其实呢，我们再看以去年2013整个年度来看一下，我们刚才说只剩下三部了，剩下 Artist、Focus 还有 Yaris。那你看到 Yaris 去年的8月它也停止生产了。那也就是说，我们统计过后，国产的一个房车总共是目前只剩下9部，那扣掉 Yaris。那再扣掉 T 打，所以剩下7部。那这7部呢，有些都还没有后继的。哦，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其实我们看哦，想一下，大家在路上、在街上看到的，几乎也都是休旅车居多了。对，要不然就是跨界的。好、哦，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明显的趋势。那以前我们会觉得说，休旅车以前的我们对，其实我觉得那是不得不的一个趋势，因为休旅车现在的休旅不像以前的休旅车了。以前的休旅车我们印象中就是 4x4。非常硬派的，而且坐起来不舒适的。对，还有很耗油，汽油怪，大家以前觉得。对，那现在这样的缺点完全没有了。没错。等于说，房车有的优点，休旅车都有；休旅车有的，房车不见得有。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趋势，而且是非常非常明显的一个态势。没错，刚才坤仁哥有帮大家提点到哦，就是你现在要买房车的话，在国产的这个房车只剩下7台了，所以呢，大部分的人会觉得说，哎，好像豪华品牌的房车的选项是会比较多一些些的。但是哦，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讨论这件事情就让人有一点惋惜了，因为房车已经够少了，对不对？那我们还传出说，哦 ，Mazda 的 Mazda 6也即将面临停产啊。对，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就觉得有种不生唏嘘的感觉。因为当初马自达六，它刚出来的时候，大概21年前，2002年出来的时候，它其实是划时代一个产品。因为在过去的马自达，我想想，1990年代之前，马自达在台湾的占比并不高。可是透过
这一台马自达六出现了，因为当时它的跑格化的外形，在那个润润理念下面的这个外形，真的是非常的吸睛，非常年轻化，颠覆了原本品牌该有的形象。所以我就记得当时照片一出来，我就听那张照片好久，哇塞，这是马自达吗？那确实它也获得在全球销量上的一个巨大的成功，衍生到后来甚至马自达三这样子一个在台湾的畅销哦，这个也是马自达六最大的功臣。可是现在为什么停产？就像刚刚坤哲哥讲，其实当时我们光想市场上 SUV 的选择并不多，就是马自达当时也不过只有 Tribute 而已，那所以房车还是当时的主流。所以现在换到二十年后的今天，你说马自达六要停产，我确实没有想过，但是其实也不是不可能的一件事情。哦，那觉得它也确实是时代的眼泪。那最近传出就是它要停产，2024年的四月要在日本当地停止生产日本日规的版本之外，日本也停止销售。那其实它已经是第三个市场停止销售，之前马自达六在英国在美国也相继的停止贩售。那可是这一次马自达六在日本停止销售，并不代表它今年不会再卖到其他国家，也就是说日本工厂还是会继续生产外销市场，比如说澳洲，比如说台湾。所以目前我知道台湾马六2024年是应该是暂时供应无虞。那我可以说就是马六它虽然到现在已经是11年了，现在第三代车款11年了，可是它不断的在做滚动式的调整。那尤其是今年有一些特色的车款，有些是 anniversary 这样一个纪念的车款，其实都还是凸显出马自达这个品牌它越来越朝向所谓精致化豪华车类豪华车发展的一个面向。好，那既然呢我们都讲到说马自达六即将要停产了，不过在台湾市场你仍然可以买得到，那么现在是不是入主马自达六呢最佳的时机？小叶带我们来看看。好，让我们再好好的回味一下这台车，因为它比较少进到棚内，是对不对？我们就仔细来端详，如果说在日本已经说不在日本当地贩售了，可是在海外的市场它仍然有的状况底下，我想要买这类的房车的话，甚至于它是旅行车的车型，是不是一个入主的最佳时机呢？我觉得没有错，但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马自达这几年有看我们节目的都知道，它的动态就是往休旅车也好或是往电动车发展，它在这样这个房车或是低底盘的旅行车来说，可能未来就不是它的发展重心。但我觉得买车有时候就是一个念头，就是你先不要管它未来会不会有，你现在买得到那就是你永久珍藏，对不对？那有些消费者就认为说我想要买最新的，当然最新的你可以选择其他的车型，但是如果你想要选一个以后不会有比你更新世代的车款的话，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是很好的时间？是，对，就像我一样，我喜欢买一台车之后不会有新世代，我就不会惆怅。对，如果他进行大改款，你还会觉得那我现在到底要不要等？比较好，对对对对对。但现在嘛，但这个不是我们在开玩笑，这确实有些人消费者会这样想，没错。而且你看，我刚才浩森帮我们说，这个世代的马自达六，不管是 Sedan 或者是 Wagon 也好，它从2012年就推出到现在，所以其实现在夯不啷当也超过了10年，对不对？但你看，我们现在来到棚内这台马自达六 Wagon。我不敢说它现在的造型跟可能新时代的电动车那种惊世骇俗是相等，但是经久耐看，我觉得这个字应该大家都同意。没错，对不对？哈，经过了十几年，不断的滚动式的年式的更新，你看该有的现在马自达新的元素，这台马自达六 Wagon 也并没有缺席啊。混动之翼、LED 头灯这种仿生的这种头灯来说，你现在这台马自达六的 Wagon 上也都有。而且我再顺带一提的是，因为以目前确实马自达他们在整个马自达六的车型编程上是比较偏重 Wagon 的。Sedan 就是一个等级 20S 而已。好，那如果你今天是 Wagon 则会有三个版本，那今天进到我们棚内是最高规格的20周年的纪念版。好，所以我觉得买到这个等级来说，毕竟说真的这个价格已经不算贵了，134.9万就可以买到这样子的车型规格。它的车的 anniversary 的特别的地方，好，来，我觉得讲到这个就我们从车侧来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讲到 anniversary， 大家想到差别在哪里？有没有名牌20周年 anniversary？ 前叶子板上有一个专门的身份的名牌。此外呢，它不管是哪个等级，因为我刚才说嘛，Sedan一个等级 ，Wagon 三个等级，它都是标配的19寸的轮圈。OK， 所以这个时候确实是配备最满的时候。好，那刚才冠友问我说，小叶，那20周年的版本差在哪里？除了这个名牌以外，我开个车门给大家看一下。好，
我们都知道马自达这几年强调的是什么？强调豪华，对，强调就是豪华跟质感嘛，没错，对不对？这台车大家记得，2012年推出到现在，你看现在内装这个质感有没有够水准？真的耶，对，真的是直接说是准豪华品牌了。好，那一般我们讲到豪华的内装来说的话，第一个皮革包覆要够多，第二个皮革包覆的皮质要够好。嗯，来，你看这台车，它从中控台整个那边都有皮质包覆，嗯，而且下面还有一个它这个专属的玉长棕的配色，玉长棕是我说的这个颜色，这个叫玉长棕，嗯嗯，好，棕色的，棕色的。此外呢，你会发现它的这个棕色的皮革还有两种不同的材质，对，感觉好像是不是有麂皮啊？对，甚至连座椅的中央部分都是这种专属的麂皮。OK， 椅面的部分是麂皮。不仅如此，还有在比较光滑皮革的部分，像这个座椅旁边这边是什么？纳帕的皮革哦，它用纳帕哦。对，有些车型其实纳帕还是要选配的啦。没错，好，那再来说，我刚才说到的座椅部分，当然前面两边都是电动调整，嗯，那还有标配的是双前座都会有通风座椅。好香，对不对？好适合台湾。当然驾驶座部分还有腰靠式电动调整，当然还有记忆功能，记忆 对，还有两组记忆功能。那我们讲完前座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后座的空间，因为它其实这台马自达有六威格，它的车身长度差不多是4.8米，那轴距是2750mm，很长，比一般修理车还长，一般都是26嘛，对不对？对，没错，而且车身长度在一般的中型修理车大概都是4.6米左右，是啊，它车身长度确实还是比较长，到4.8米了耶。对，所以你可以从后座的空间看起来，它比较优势的是什么？前后的纵深，因为毕竟它的轴距是拉长。当然，你要跟现在新世代的休旅车比起来，它的车顶毕竟没有拉这么高，所以可能头部空间可能不会这么让你感觉到宽裕。那没办法，因为它算是房车系。对，但它优势就是我至少操控重心比较低嘛。对呀，这种买车就是有失有得。没错，对不对？好，那后座的部分，除了它整个座椅材质跟前座是一模一样，当然也有后座的空调出风口。嗯，所以我觉得基本的，刚才说到了数位科技也好，或是乘坐的舒适度来说，这台车虽然有点资历，但是我觉得一般人对它的这个价格跟它的舒适表现，应该不会有太多的苛求。130几万，而且是 20th。anniversary 对不对？然后，而且它又给你是属于这种高级豪华质感的感觉，对得起它的价格。而且你说到质感，大家来帮我近看一下这个颜色，这个是20周年专属的降运红色，有没有发现它比一般的混动红再更深一点？是，更深邃，有点像我们喝那个红酒的勃艮第红那种感觉。在不同的光泽下，它的对比会更明显。而且不仅车身，你有没有发现它的车顶架都不是一般那种黑色的塑胶材质，它都是用烤漆的材质。嗯，好。那我们讲到旅行车，当然要讲到它什么后行李箱咯，空间啊，空间。那有一点比较可惜的是什么？它的后箱开口它还是用手动的，哦，它没有，它就没有电动辅助，这点是比较可惜。但是呢，如果你在后箱容积方面，它这样标准乘坐状态下就可以达到了522公升，大家都知道，大家在看休旅车过5字头的这种公升数来说，都非常好用。没错。除此之外，因为它我们都知道，刚才冠仪说它的后箱容积是深的。深的话有一个缺点，就是我可能没有办法从后箱去打倒我后座椅背，嗯，对不对？因为可能不够，我手不够长或什么的，没关系，它的这边旁边两侧后箱两侧都有一个快速倾倒镜，我可以从后箱的位置直接拨倒之后，我的后座椅背就打平，嗯，所以我在使用的空间机能的弹性来说，我觉得跟休旅车都不相上下。还有一个很棒的好处，我每次介绍旅行车都会讲，它这边门槛比较低。哦，上下东西比较方便，比较容易，对女孩子来说也比较友善。对啊，此外最后一个补充的就是说，虽然说它这个车型有一点车龄，但是你说该有的 ADAS 系统都有，Level 2的辅助驾驶啊，然后盲点啊，然后车道的维持啊、辅助啊，或者是警示，甚至连前后刹车辅助，它其实也都配备。所以我觉得在刚才当一路讲到现在，或许它的车龄比较久，但是你会觉得其实在整个质感表现、安全配备、空间表现、数位科技的辅助来说，确实像刚才浩森说的，它不断的滚动式在进步，并没有因为时代的演进而有所退步。但是就是因为比如说它即将面临停产了，所以其实现在如果你真的喜欢这类的旅行车或者是房车，对，反而更是最好的入手时机。它现在就是产品最稳定的时候。对，没错，有些人就偏爱这一位啊，你说的没错，对不对？甚至于以后就没有那个后继车啦，真的，是不是你就是唯一咯？是。虽然我们说哈，房车的市场在台湾一样是跟国外一样，就是非常的式微了，但是呢，有一些车型呢，还是有一些小改款的消息，我们一起来看看。没错，冠宇，我们。今年呢，国内也有几部国产车准备要小改啊。那在今年的上半年呢，你像我们说 Sentra 嘛，哈 ，Sentra 这个新好男人呢，也要即将推出小改款。那因为大家我们刚才讲过，其实房车式微，所以它这次改的幅度也不算大哈。那外观呢，外观就是它把它的水箱护罩
跟它整个头灯的形状也没变，只是内部的结构重新在设计。它最主要是在那个 V-Motion 水箱护罩重新修饰了一下，然后尾灯呢也是一样，尾灯的整个的形状也没有变，只是在内部的结构上呢，它也做了一个调整。那内装上呢，它最主要是在这个它的中央触控屏幕从原本的比较小幕，现在换上了升级的12.3英寸，好，12.3寸。然后呢，以往被人家诟病说它没有 Level Two， 就是车道居中的，这一次应该也会有。那大家也许还有人会敲碗说，那它的 ePower 不是你看 Kids 也上了啊，然后 Astra 也上了，那这个新的这个 Sentra 会吗？那其实我猜大概应该是不会。第一个，现在我们刚才讲房车市尾量越来越少，那如果你量少，那如果你没办法把它做出经济规模的话，我觉得那它如果加装 ePower 那个价格可能要再往上哦，那可能也不是在这个房车的价格带能够卖出的一个价格，所以我觉得ePower的机会会非常非常的小哈。好，我觉得第二个重点是在这个新的小改款的Golf，这个Golf呢虽然是小改款，但是我觉得这次它的改款幅度是非常非常的有诚意，我们称为8.5代。那这个8.5代呢，我觉得在这个时空，这有一个时空背景啊，其实欧洲，我们刚才艾大讲过，欧洲其实整个房车啊，现在都在示威。所以你看到以前 Golf 在欧洲是一哥，哎，销售全世界都是就是 number one 的。但是你看哦，最近我看欧洲的一个销售排行榜，它都大概掉到第9名、第10名，有时候甚至也是跌出第十名的。对，那第一、第二名，第一名就是 T-Roc， OK， 哎，跨界修理，所以你看也是跨界修理。所以那 VW 呢，他有点想要重振 Golf 的一个威名，他觉得 Golf 不应该这样的一个下场，而且 Golf 是他们的非常非常经典的一个招牌。所以他在这个8.5代呢，他做了一个非常大幅度的一个改款。我觉得内装是他的重点哦。内装他这次非常强调说，虽然整个内装整个 shape 没有大幅度的更动，但是最重要的是在用料，他的用料品质上再往上走了，他希望让它更有质感。所以它等于是要擦亮这个 Golf 这个经典这块招牌。那整个重点会放在这个中央触控萤幕。那中央触控因为以往被诟病说那个第8代的时候就是不好用，哦，比较不人性化，所以它这次呢换上了大萤幕，这个萤幕大概有12.9寸，而且最重要的是它在资讯娱乐系统上换上 MIB 第4代。那这个第四代有个特点就是它也融入了我们说 ChatGPT。对，这种人工智慧的 AI， 所以说它可以语音控制空调啦、电话啦、导航系统，还可以互联，这样都可以透过语音去操作。那整个界面的速度会操作更快，整个图形更流畅。所以它等于说，整个 Golf 的这个8.5代呢，它不管入门，然后动力，然后最重要的是它新增了一个什么？这个，油电的一个系统，油电系统，而且油电系统它还有多一个增加里程，听说。这个 e-hybrid 的这个油电呢，它可以行驶到最多可以行驶1000公里，这样的一个油耗，这样的一个油耗表现，对，所以它等于是说，它希望在8.5代呢，第一个让它在过渡，而且他们确定过渡到第9代的时候，第9代会用全新电动来代替8.5代，所以等于是8.5代是这个汽油版本的一个最终版本的，而且所以它请全力去做它了，好，所以我觉得。这个 Golf 呢很值得期待。那你看它在欧洲今年呢大概第一季会发表上市，然后今年的下半年会开始交车，所以我们国内最快呢也应该在今年年底，然后最快大概2025年开始会交车。如果你真的喜欢房车，而且你觉得对于现有的车款你已经看了有一点腻了，那不如来看一看电动车的市场的房车的选择。今天进到我们棚内这一款，我相信肯定吸睛。来，浩生带我们来看看 Hyundai 的 IONIQ 6，它虽然说它是房车设定，可是它更趋近于这种轿跑的车型嘛，对不对？对，其实我知道现代近几年来在电动车领域真的非常有野心哦。嗯，从一开始 eGMP 平台第一台车就是 IONIQ 5。当时用这种方方正正的这种有点惊世骇俗，刚刚小叶讲惊世骇俗的这种线条，其实打动了不少人的心，尤其是800V 的这个架构，这个充电架构充电非常迅速，所以一炮而红，打响这个名声之后，第二款车就是我现在身旁这台 IONIQ 6。那相信冠宇对于这样子
因为你本身是车主，对，我相信你也是外貌协会，因为这台车非常的帅，是，对，然后我可以看它整个车头设计非常低趴，而且它前面下气排用了主动式的这个进气系统，没错没错，对，那能够让它随时能最好的散热的效率，嗯，可是我觉得重点是现代最近几年的设计哦。真的是让人耳目一新。嗯，这个他们不会用传统所谓家族化套娃的这个模式、喔。对，例如像 Ioniq 5上面啊，它就放在6上面一模一样东西直接重置。对，可是不会在现代上面，或者是甚至 Kia 都不会。对，因为他们这个整个集团当初为了要冲出这个增量啊，所以当时就下一个决心，就是说我每一款车的造型都要不一样哦，真的哦，对他们这个决心就是造就了。你看 Ioniq 5它是一个非常直来直往的刚毅的线条，对，可是到 Ioniq 6它其实是刚柔并济，对，而且又有点那个跑格流线，对，是吧？而且面对我们刚刚讲即将式微的这个房车市场，其实它虽然是房车化的车格，可是它带来很多不一样的特色。嗯、首先，它是一个轿跑化的一个设计，轿跑化我可以看低趴的车头之外呢，最重要是车身的这个弧线，对，车顶的弧线除了上面是一个圆弧状之外，它的整个窗框下缘的这个所谓的腰线哦，它是从低高到低，其实它当初就有讲，原厂是融入了1930年代当时的车体的线条，当时因为很流行流线的线条，然后去加上一个现代化的这个曲线。可是我个人认为哦，每次看它侧面线条，我一直觉得它就是类似于像过去 Citroen 的 DS 哦，你觉得它像 DS？ 当时1970年代，它非常有名的就是它的这样的一个弧线，上面弧线，下面也弧线，造就出它这种刚柔并进的这种跑格化的效果。以我这个比较没有文学造诣的，我就觉得它就是一颗滑鼠，像不像苹果的滑鼠？很像滑鼠，真的蛮像的、哦。对，可是它还是。就是很流线的感觉，很流线，然后很圆滑，这样随时就让人关注到它的存在、啊。对，那尤其是当初我一直在想、喔，为什么我会对它有一种既视感？嗯，这所谓既视感，就是我们小时候看到很多那种概念车、未来车，四门的未来的房车就是长这个样子，可是现在却出现在我们生活当中。那它也造就出0.21最低的这个风阻，对。那这个风阻系数当然是为了成就更好的这样子一个续航里程。所以在Ioniq 6上面它有三种的动力设定。入门是 EV400， 我今天来到现场是 EV600， 加上冠宇开的是 EV600 Performance， 对。那最强的续航力就是我现场这一台。后驱的，然后225匹马力，最大的续航力730公里。所以它，我光是这个730公里。不知道多少车厂达不到这样一个效能，是，对，所以它强是强在这边，而且像那个 Ioniq 5它还没有多光束，对，好，现在进到了 Ioniq 6的时候啊，其实它有多光束的这个头灯的配置，我觉得有差别，尤其是晚上来开车，之前我开的是 Ioniq 5嘛，现在开 Ioniq 6，它即使连在时速带20-30的时候，就是你要停红绿灯的时候，它也会启动多光束。我心里想说，为什么在这么低速的时候你要启动多光束呢？后来想一想，有可能是它希望你都更看清楚周围有没有一些行人啊，有时候太暗的时候，那它可以让你就是它可以打得比较散一点，然后比较广度比较广一点。散的之外，如果有对向来车，它就是遮蔽那一块。对，然后或者是旁边有行人，它也让你看得比较清楚，因为它是低速，一般很少多光束是在很低速的时候它会启动。一般的所谓的这种多光束，我们叫做矩阵式头灯，大概就会在一定时速，例如70-80以上，它才会运作。对，那所以这样子一个智慧型的头灯，确实在行车安全上有更大的一个效益，有加分。对，那我刚刚讲到，虽然它没有家族化的设定，可是我从很多地方可以看到，它还是利用了 Ioniq 5当时开始的所谓的 Pixel 的数位像素，包含头灯下面的日行灯，是，还有后视镜旁边的这个方向灯，对，各种地方，包含我打开车舱，它的方向盘上面也有4个点点，四个点点，对，那这个点点刚刚冠宇有跟我分享，它除了在每一个行车模式有不同的灯光啊，比如 Eco 是绿色嘛，对 ，Sport 是红色。然后充电的时候，它也是代表的25%。对，比如说你剩25%就亮一个灯，然后如果你充到75%，亮三个灯，然后是绿色的。车外就可以很清楚看到它充到哪里。对，那甚至于你在倒车的时候，它会用红色的灯显示，就是可能要就是要注意你的档位是在 R 档这样子。那所以很多
我想应该很多车迷会有疑问，为什么它没有现在的 logo？ 它是用四个点。那其实当初 Ioniq 5上面就有这样一个设计嘛。对。当时原厂就是讲说它是摩斯密码 H， 就是四个点。那去取代传统的厂徽。你看这个好有。就是你会觉得哇，我是现代人，我是科技人，所以我会觉得我跟别人不一样，我没有厂徽，但我有四个点。对，其实我觉得这台车甚至是 Ioniq 5，它有很多让人玩味的地方。是。那当然，它最基本的所谓科技行头，两个12寸的萤幕也有，加上它的高架式的这个中央安座，其实下面也有蛮好的这个使用的置物空间。对，那空间非常的大，我里面塞超多东西的。我想看你塞什么。就是我有一个行动的，那是小米的吗？就是我有时候吸尘器啊。啊，吸尘器。就是它可以充电，也可以在那边充电嘛。我就把那个行动吸尘器放在那个地方。然后还有一些，比如说什么因为它上面不是有很多镜面吗？所以就是插进视镜布啊，然后甚至于有一些什么湿纸巾什么等等，我全部都塞在那里。超好用的哈。对。对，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它的整个气氛的营造。我们这样打开车门，可以看到左右两边的门板这边有渐层式的灯光。那在 Ioniq 6上面，它也会有一个模式，就是你开越快，它的灯光越多，对不对？对，你可以设定行程的那个就是氛围灯的模式，而且可以上下不一样。对，然后就有64次的选择。甚至下面这个其实都有点是半透明的状态。你晚上看起来它的整个层次感就是不一样。对，没错。对，那。当然，前面前座还有它的最大的特长就是，这种一键启动，有你这手就可以放开，这个它就自动。所以这个最常使用的时机是什么？是在我充电的时候，因为你在要稍微等一下，虽然它是800伏，从10%充到80%差不多18分钟，对，18分钟，对，可是你那个时间你还是一样可以在车上看一下影片啊，那可以稍微休憩一下，我就一定会用这个。所以这个模式真的是在 Ioniq 5上面就有了嘛？有，一直延续下来。没错。对，那这个也是蛮体贴的一个设计。而且一键复位哦。对，一键复位，一键回去。但是我觉得它最厉害的就是它的后座。它的后座，对。对，因为我知道 EGMPA 平台它有前后能够达到最大的效益，就是说前轴跟后轴跟尽量延伸。所以它的整个车长虽然是4855的规模，可是它轴距达到2950毫米。对，所以我来示范一下。我要先帮你把前面驾驶座，因为没有人这样倒着开车。对，刚才我们因为示范了一键复位。好，稍微往前，比如说这是驾驶座的位置。好，这驾驶座位置。我现在坐进来，数不尽的拳头。对。我其实之前呢，因为我开休旅车，那我通常后面会载三个女生，然后我们常会去中南部嘛。那结果后来我比较不开这台车，我是生怕他们坐在后面不舒服，对。结果后来呢，有一次我就因为没有车，就只好用这台车载他们去中南部。他们说后面好宽哦，以后可以拜托你开这台车吗？这可以翘脚，真的假的？对，可以翘脚而且浩森，你的身高多少？我身高176。176，你看一个大男生坐在后面，那数不尽的拳头，是。对，那你说它是跑格化的一个车顶，可是其实它空间是头部空间是合理的对，虽然不是特别开阔，可是我起码不会顶到。对。那再来重点就是说 ，Ioniq 6当初在发表的时候，原厂就有强调它是多功能的车款。真的哦，它是多功能哦。对，我想为什么是多功能？因为后座很大，对不对？对。然后其实它的。坐垫中央下面有一个 B2L 的插座啊，对对对，你可以当做行动办公室，是，对，是，就是你可以在这边办公，可以非常舒服，而且不可，对，脚步空间那么大，你可以翘脚去做你想做的工作，是，而且我有一次很无聊的在车上啊，我就插了我的就是烫衣服的，挂烫衣服的，然后就在车上把我的衣服给烫过一遍，因为后面有 B2L， 就是人当家里在使用的，对，没错没错，但是。我必须要强调，我最喜欢Ioniq 6的地方在哪里？车尾。车尾，我相信很多人都喜欢它的车尾，因为即使是我也会一直看着它的车尾，它有个同样有即视感，即视感是来自于当时我们非常印象深刻的保时捷964的鲸鱼尾巴的类形象，可是它又做了很多创新的变化，尤其是它这个尾翼上面的这个透明的面板。一刹车，它整面都是亮的。对对，它上面还有类似这种 pixel 的这种设计，看起来就是非常独特。那车尾整个虽然它是削斜下去的，可是我觉得它最大的重点就是它的行李箱深度非常的深，很深。对，虽然它的开口面积不弱，
这种休旅车，可是深度深，能够让你摆放更多的东西。对，可是还有扩充的。对，你只要拉，拉了之后椅背就可以放倒，放倒你可以在更长型的物品也可以容纳进去。没错。对，所以我想它的所谓的多功能，并不是说它是休旅车，可是它的利用的价值会比原本的轿跑车、轿车来得更好。是因为其实这台车它不只有很满满的科技感嘛，而且它有800伏的这个最高的充电功率。好，再加上呢，它的外形呢真的非常的有跑哥，有很多就是有个性的消费者，他会觉得，哎，如果我真的要入主电动车的话，我的确是可以来尝试这一款的电动车。而且近期我们听到说 ，IONIQ 6竟然有一个黑科技，可以增加续航里程呢。我们来听听看，到底是什么样的黑科技呢？没错，你刚才冠仪说这个黑科技，其实它的全名就叫做 AAS 主动式的气群科技。但是啊，其实我觉得这个科技大家不陌生，我只要把前面这个 AAS 主动式拿掉，大家都耳熟能详。大家去看什么叫做气群科技，就是大家可以看自己的车，或者是来我们现场这一台马自达6 Wagon 就可以举例给大家看，就是它的前保杆的底部接近前轮的地方，就有一个小片的塑胶板。好，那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我来帮大家稍微科普一下，就是我们知道车在行进的时候会有两个主要的阻力，一个是轮胎滚动的阻力，另外一个是空气阻力。对。那这个主动式的气群科技就是说呢，当我的轮胎阻力已经小于了空气阻力的时候，我就可以做一个自动式的伸缩功能。我换一个大家比较可以习惯的速度来说好了，就是当你的车速高于80的时候，它这个主动式气群科技就会往下升，去减少轮胎的问流，然后去搭配它这个 EGMP 的底盘，好，可以增加整个下底盘的一个空气平顺度，会减少空气阻力。那如果当你时速低于70的时候，它就会主动的放下来，好，所以它会主动的缩回去，所以它会是一个依照不同车速去做伸缩。那为什么要这么做？来，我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哈。像刚才浩森介绍这台 IONIQ 6，当时他就宣称说他的空气阻力 CD 值来到 0.21， 其实是一个很漂亮的数据。在空气阻力的世界里，只要你减少了 0.01， 等于车重减少40公斤，等于你续航力增加20公里。那在电动车的世界里的续航力当然是锱铢必较嘛，对不 对？那透过这个主动式的气群科技，它可以让整个行驶的效率提升 2.8%。 如果你要换算成里程的话，大概可以增加6公里。其实我觉得对电动车来说，每一公里都是非常重要。好，那会影响里程或者影响电动车的充电的，除了刚才说的这个空气阻力以外，另外一个还有很重要的是什么？温度。冠应该也很有感，我们在录影的前几天，是不是台湾刚好遇到了今年冬天最冷的寒流，对不对？很多地方的平地的温度都低于10度。那以刚才说的 IONIQ 6的最高规格的这个车型来说啊，你知道很多像有些媒体就实测，好，它官方宣称充电速率是350kW， 那在一般来说大概可以充到250算很好，但是在那个时候很冷的时候呢，甚至有媒体实测，它甚至整个充电功率不到官方宣称的1/5，大概是70左右而已。为什么？因为电池冷。其实我觉得就跟我们平常在运动的时候一样，你身体冷，你的整个运动效能就不好，所以我们要热身。对，循环差，听起来很有感，对不对？对，好，所以我们要让它电池有热的话怎么办？就是有些车款因为都寒带的规格，或是它会针对这个寒冷的这个地方，会配备一个叫做电池预热系统，也就是它暖暖包，哎，可以这么说，电池的暖暖包，电池的暖暖包，听起来大家应该就可以理解，对不对？它就是针对这个冷却液提前的预热。那所以呢，如果说你比较常处在一个低温的环境，或是你住的地方比较寒冷的话，我觉得这个配备是必须要。但是这个配备有一个重点，大家要注意，是因为它的预热，把这个电池预热的时候，它是需要电力的。对。所以在你在平常在特别冷的时候，你开电动车的时候，就不要把电池用得特别近，因为你在充电前先把这个电池预热，充电效率就比较好。所以大家最近以后要迈入电动车世代，大家要注意，特别在低温的时候，这个部分可以提供给大家参考一下。是，不过以台湾的环境来说，还没有到什么零下啦，或者是像国外那种下雪啦，台湾只有在那种就是近期啦，才会发现说什么合欢山啊比较常下雪而已。大部分时间，电动车在台湾也比较不会有这样子的疑虑啦。我们看到呢，像现代，它除了很积极的引进一些电动车之外，在去年呢，现代的整个在台湾的销售成绩非常非常的亮眼，因为他们的品牌整个成长了50%以上哦，表示呢他们的产品力在台湾消费者是非常非常能够接受的。但是为了要能够维
维持住这样子的热度，品牌的销售一定还会再有新的生力军加入。听说呢，有一款车直接剑指 Toyota 的 Cross， 它到底是什么车啊，坤仁哥？哎，这部车我觉得应该是还蛮有机会的哦。那这部车就是你看哦，它现在途上 L， 因为在途上 L 长大了，对。然后它底下有一个 Venue， 然后又比较小，对，比较小，所以它中间缺的一个比较这样的一个集聚的车。不是有 Kona 吗？对，还有 Kona， 但是 Kona 它以采用进口的方式，第一个在价格上，在整个定位上会跟主力的车种会没办法竞争，所以它刚好途上往上走了。然后中间原本是 IX35 嘛，这样的一个集聚，大概4米4、4米5这样的一个集聚就空出来了。那刚好这部车呢，在去年的上海车展，它展出了叫做姆发萨，哈，这个名字还比较不太好念哦。姆发萨，姆发萨，它在中国有个中文名字叫慕萨啦，哈，叫慕萨。那你看到这个，我觉得它这个车子呢，我觉得第一个它的造型真的还蛮前卫的，还蛮未来化的，好看，对，很好看。那我们知道，其实现在 Kia 集团最近这几年它的造型啊，它很多跳脱传统，而且看起来真的就很像一个电动车的一个未来感。可是这看起来有点 Lexus 纺锤型的水箱护罩。对，然后它整个水箱护罩把它放到极大化哈，然后你看它的 LED 的日行灯，然后。两边的左右两边是头灯，而且是采用直立式的，所以它已经完全跳出传统的头灯的一个设计哦，所以整个车头看起来非常非常的霸气哦。然后整个车侧的一个板件哦，你看它前后叶子板那样的板件外凸，就很像现在的途上 L， 所以它整个车侧的板件的线条起伏玲珑有致，也是非常有立体感。车尾呢，你看车尾它已经放弃，现在我们常说。这种贯穿式的 LED 尾灯没有，它已经变成是一个环绕状的一个椭圆形的一个 LED 尾灯，也相当相当的特别。在内装上更是它所琢磨的一个地方。你看整个车舱，你看双12.3寸的这个数位萤幕有没有，这个也是它现在目前的一个趋势。然后整个冷气出风口，它经过设计，然后根据颜色、气氛灯的不一样而做变化。那这个有点是 Mercedes-Benz 那样的一种味道，比较奇花一点。然后整个中岛呢，中岛它除了有短节的一个排挡座以外，它中岛还有上下层的一个置物空间。然后它整个车舱，它前座左右两边呢，它采用对比色的颜色。如果乘客座是白色，那驾驶座就是黑色，所以有一点不一样的一个视觉氛围。那后排呢？后座呢采用一整排的一个设计，所以强调一个空间感。那我们刚才讲说，这个车长大概4米5以内，它大概就是刚好瞄准，刚好就是 Carra Cross 都比 Carra Cross 长、宽、高、轴距都稍微大一点点哦，真的、哦，都稍微大一点点哦，套脚包。对，那所以在空间表现上应该也相当的出色哈、嗯。那再来呢，它的动力呢，目前在中国那边最主要是用2.0升的自然进气。那你看哦，如果以它进来，将来进来，你看它。刚好对上 Carra Cross 是 1.8 的 Hybrid 嘛，对，对，有油车跟 Hybrid 了，对，就差不多哈，这样一个自然进气。然后最主要在底盘上，我觉得它是采用的是什么短前悬长轴距，所以空间很棒。那最主要是它在前悬也一样，前面的悬吊是麦花臣，后面采用的多连杆，所以后面的料用的比较好，所以整个在操控上会值得期待。然后。所以我觉得今年呢，2024年有没有可能引进，有没有国产化的几率呢？我觉得等他今年呢新春的一个春酒，我们就会大概会知道确定的答案。了解，坤仁哥，他这台车啊，他是不是有点像是这个 casting 的模式？对，他会用 casting 的模式一样，从中国先有，中国大陆这边设计的，对，然后到台湾这边进行组装，没错没错，对，他用 CKD 的方式来组装，对，没错 ，casting 在台湾的确是相当相当成功，而且是独一无二的市场上面的一个存在。再加上呢 ，MG 呢由中华引进之后呢，就是。应该是说引进了这个品牌之后呢，其实让消费者看到了不一样的这个中华的实力啦。那现在也有更多的中国大陆的品牌，也是对于这样子的操作模式很成功，他们也想要进到台湾的市场，是不是爱达？当然了、啊，这个蛮有趣的哈。最近啊，在这个社群媒体上面，你发觉这个中国大陆品牌的一个汽车啊。开设了这个粉丝专页，而且一连三开啊，是啊，就是他把他自己奇瑞这个品牌啊，开了一个奇瑞台湾的粉丝页。那另外他其实还有旗下还有两款这个
不同的品牌，当然它是主力是专攻外销市场的哦，所以它就另外还有一个叫做捷酷这个品牌，也是捷酷台湾，另外还有一个叫欧盟达的这个品牌啊，它这个车子呢分别呢做了三个不同的粉丝专页，那当然呢也把三个不同的车型呢放在上面，好像在暗示着些什么。大家普遍猜测啊，是这个三个品牌啊要同时的来台湾做销售，当然很可能的机会就是看到了 MG 在台湾去年一年啊，你看看就破万台的一个这个销售数量啊，是相当的亮眼，再加上中国的一些补贴政策啦齁，他们也希望来对外销市场上面有一些些的这个注意，所以这样的这个奇瑞这个品牌呢，他们就觉得说在台湾可能还有一些搞头啦。那事实上其实在很多年前呢，奇瑞也在台湾以 CKD 的方式在台湾销售。其实什么叫做 CKD 呢？ CKD 就是说整车零件在台组装，也就是说这个车子呢所有零件都是从国外运进来，运到台湾之后在台湾的产线上面装起来，装成一台车就叫做国产化，也就是 Made in Taiwan 的意思哦。那这个车子呢，因为目前台湾是禁止中国大陆的乘车进口的，其实并不是针对品牌，而是针对产地，针对产地的乘车进口是禁止的一个这个状态，所以大家这些车子要能够到台湾来销售呢，唯一的方法应该是唯二啦，唯二的方法第一个就是进口，对，当然进口呢要到别的国家去，不能是 Made in China 哦，那或者是 CKD 来台湾组装，那这是法规上的一个，你说是模糊吗？也不模，它非常明确的允许，它也不是漏洞，但是，事实上。就是 CKD 跟乘车进口有什么差别，我实在也搞不太清楚了哦。那有趣的点是啊，大家会说，因为奇瑞之前在台湾有销售过嘛，所以猜测奇瑞会首先的引进到台湾。那当他这个奇瑞的这个什么 Tiggo 8 Pro 哦，就是车尺码蛮庞大，也是 PHEV 的这个引擎，所以它动力也强悍，甚至尺码是比这个 CRV 还要高还要长哦。哦，真的哦。所以他们会觉得这个车在台湾有一些竞争力。但是其实我觉得认真应该看的是这个捷酷跟这个欧盟达这两个品牌，因为这两个品牌本来就是奇瑞汽车在外销的子品牌，都是奇瑞旗下的车型的贴牌啦，贴牌车啦，但是他另外做了不同的品牌，在譬如说东南亚地方去销售啦，俄罗斯也有哦。哦，那很有趣的一个点哦，你觉得这三个粉丝专业就是宣告了吗？其实他们也不做任何的回应，我倒感觉有点像烟雾弹。对，因为大家不是最近有个新闻，不是说什么他们有可能是裕隆那边什么引进的。最近有个新闻，不是说什么他们有可能是裕隆那边什么引进的，结果裕隆不是在反，就是说我们没有做这件事情。其实大家在猜啦，我觉得他们就是打个烟雾弹的，因为说实在的哈，本身奇瑞对于东南亚市场的这个经营的规划，例如说这个捷酷啦，例如说这个欧盟达，他们都是规划在2024年，也就是今年要向东南亚市场输出。OK， 那包含了马来西亚啦，包含的这个泰国啊等等，那事实上呢，奇瑞在马来西亚有 CKD 的生产基地，也就是说它在马来西亚有一个组装厂。了解。那你组装完成之后就变成什么？马来西亚制造生产，也就是说，所以这个车，这个奇瑞集团这些车要到台湾来，最快的方式是什么？如果你就马来西亚进来，就是马来西亚运进来。是。那马来西亚运进来的话，大概就会是捷酷。We'll be right back.